报道，迪丽热巴因由新疆维吾尔族血统，天生五官立体，长相自带异域风情，成为新一代美女的标杆。近日前，有网友发现西安某女高中生神韵和她神似后，又有网友在路上舞过某长发正妹，侧脸 99% 撞脸。近日则是侍奉各大艺术院校艺考陆续开跑，一名刚满18岁的艺考生被夸与热巴相似，却引来网友反问，明明是像邻居家吧。据称这名考生是来自山西，刚满18岁的女孩，浓眉大眼加上鹅蛋脸，长相十分甜美，眉眼之间颇有迪丽热巴的韵味。网友则说侧脸有点像，但笑起来完全就是不同人。相比之下，热巴的异国美感更为浓厚，而她比较邻家女孩的感觉。有趣的是，还有网友说明明像林宥嘉，究竟是像迪丽热巴还是像林宥嘉，这个就见仁见智了。